看一下这个螺很感兴趣，这是我很喜欢吃的螺烤那个。他们卖海鲜的方式是跟我们不一样，我要用两个来录，太长了视频，我没办法录完。今天是卖什么呢？红葱仔啊，马铃薯啊，土豆啊，看看，是十二地方的哦，卖鸡肉。这里可以很早的一直走哦。包菜，空心菜，昨天的香蕉我都吃不完了。找一些可爱的图，这里很多菜呀，要吃根本不缺的煮。看要怎么走上去，上面应该还有层，是卖车的，车也多。我挺想喝椰水的。那黄梨是切好的。它是那种黄梨是小梨的时候，可能没这么甜。我要上二楼看二楼的摊位是怎么吃，是要好像要爬楼梯吧？从我们坐站着楼梯，哎，走在楼梯上吧。我已经吃饱了干面，但是我还是想走这个楼梯。哦，好像是啊，看吧，大不大呀？慢那么走市场，快，你慢慢走。那是有很多很多很多的美食，还有卖衣服的，我先走一圈。在市区中心，我不饿了，刚才我已经吃饱了。我就走马看花的一下走，我有点喘了，要上楼梯，我们走吧。啊，这里还是很多摊位哦。通常他们说，你看到哪一个摊位很多人，你就坐下来就是。面还有。
真的不知道哪里好吃哪里不好吃。看吧看吧，还有一层呢，算了，我不上了。好多店或者很多的摊位，我不知道自己要走哪里了。漏洲啊也太多了，那对面应该是停车，应该能够过吧，很多人。我们要拍要告一段落了，我脚酸了，还可以走，那你肚子很饿的话，这个是一个好的地方。这样吃的，就是哦，它是去停车场哦，又不是要去停车场，我找一个地方下了，不拍了。